晚上不能出去玩去了啊，别哭了，明天领你去啊。你看哈子都哄你呢，越吃越胖，你吃吧，反正越吃越胖呢。南叔，相国，看来今天高高兴兴，你为什么要说那样的话？哈哈，屁股，你的脸就和你屁股一样，嘻嘻。你喜欢我吗？喜欢。喜欢我哪儿啊？还喜欢你帅。笑一个。饿，哈老板。你是不是哈老板？不是。你跟他说饿有啥用？